好，爹爹放手吧，爹爹放手，爹爹笨蛋放手，对，来追豆豆吧，小弟弟快点，你来找弟弟啊，你来，刚刚那个车把我们挡住路了，现在能找到我们的车了吧？来，我给你开车门。一下就蹦上去了，厉害了我。小狗乖乖，小狗乖乖，他喜欢练跑，他跑累了他就下来了。走吧，我跟你说这边，你跑慢一点，要等我，走吧。小弟弟他不跟你去啊，豆豆不跟你上去，你放手。小弟弟你放手，放手，我们走了，走了。来，怎么回去了？小弟弟，豆豆走，我们走了，宝贝儿，走。